Hello，大家，我感冒了。哦天呐，我昨天早上起来吧，喉咙就爆痛，然后我就从早上就先吃药嘛，快筛都是阴性，然后吃到晚上开始微微发烧，然后一样快筛还是阴性，我就搞不懂到底现在是什么状况。我的鼻音应该很重吧？对，就本来想说这礼拜要停止啊，但是今天早上起来就稍微好一点点，没有喉咙痛，至少比较好了，但鼻子依旧是塞住，而且我之前又有那个叫什么可能过敏性鼻炎吧之类的，就是我只要一感冒，我大概会鼻塞持续1个多月，超难好，会难好哦，真的要搞很久。好啦，就这样吧。Hello，大家好，欢迎收听《登山者日志》，我是约书古。我鼻音真的超级重的，我现在我家只有我一个人，然后那个猫咪还是要顾，它超黏人，我不知道等一下会不会录到一半它跑上来乱。上次我录到一半它跳上来，然后狂踩我的键盘，我就天哪，它整个乱掉，然后有一整段重录。对啊，OK，好。然后那个抽书的那叫什么期限是到我记得到礼拜一的晚上12点，就是如果对那一本书就是一人登山完全攻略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就是到我的 IG 或者是Facebook 的那一篇贴文底下留言，对，留说你可能对读攀有什么看法，那或者是你的读攀经验啊等等的，我就会抽出一个，因为我只有一本，抽出一个，然后送他这本书，这样 OK。然后最近有发生什么事情？最近对，我那个抽书的那个贴文出来之后啊，超多那种可能什么阅读心得分享啊之类的这种账号会来追踪我，然后我心里就想说，他们追踪了可能会不会觉得有点失望？就是这个人好像其实没有在看书，只是刚好也不是说没有在看书啊，看的书也是蛮多，只是比较少在看这种怎么讲？它算闲书吗？还是怎样？因为我看的很多都是那种paper 啊、期刊啊、文献啊这种书，比较少看这种比较轻松一点的书。所以他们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很失望，希望不要。然后还有一个是我之前很喜欢的一个 YouTuber 是野兔来躺，她就是 solo camp， 然后有时候会跟她老公吗还是男朋友之类的，反正就是她有一个男生这样子，他们两个会出去露营，然后开那个 Jimny 就是吉普车 Suzuki 的那一台，对，然后出去露营，而且他们拍的影片很有质感。然后我上礼拜发现，我追踪他，然后他跑来追踪我，超开心的。那还是这样吧，对。然后今天就是想要来跟大家分享，森林志工，就是我同时也是国家森林解说志工。那森林志工是什么？跟就是我平常在当志工的时候，执勤的时候会做哪一些事情，然后跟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经验在这个里面。那提供给大家参考，这样。但我在讲这个之前，我发现大部分应该说大部分的人都搞不太清楚说国家公园、国家森林游乐区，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有的没那种自然教育园区的差别是什么？第一个就是国家公园它是归那叫什么内政部营建署，然后国家公园去管，国家公园组去管的，然后下面才有分什么。玉山国家公园啊，太鲁阁国家公园、雪霸国家公园等等，然后他们是每一个各自的管理处，然后去管理下面的国家公园这样。那像海洋国家公园管理处就管南方四岛国家公园跟东沙环礁国家公园2个，而那个国家森林游乐区啊，像什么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然后奥万大国家森林游乐区、太平山国家森林游乐区这种。它是归林务局管的，那林务局它底下就是有分农委会，然后林务局啊底下就可能分嘉义林区管理处，然后东势林区管理处，那罗东林区管理处这种，就是每一个管理处底下可能会有1个到2个国家森林游乐区，然后管辖这样。对，所以他们是不同体系的，就是一个是走国家公园，然后另外一个是走国家森林游乐区，那另外一个还有国家风景区。
那个是观光局管的。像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跟阿里山国家风景区又是不一样的，就是阿里山国家风景区又把像太平、然后眉山、瑞里、峰山这种全部都包进去，就是整个大阿里山地区叫阿里山国家风景区。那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只包含就是森林游乐区进去要买门票的那一个里面才算是阿里山国家森林游乐区，就是它是归林务局管的，对。就是它是不同的体系，那各自其实有各自的成立的目的啦。像国家公园，它其实就是比较以自然保育，然后类似那种环境维护环境生态为导向的，它是一个保护区系统啦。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有可能查，比如说美国黄石公园啊，或者是国家公园法这种，就是那时候开始比较有这种保育意识提倡之后设立的一些保护区系统。对，这个就是另外一个东西啊。那国家森林游乐区它比较像，就是也是有在提供，比如说保育相关的目的，但是它可能比较主要是提供国人有一个可以到大自然里面去休闲娱乐的一个场所。对，然后我的国家森林志工是林务局底下的体系的，所以我的执勤啊，基本上就是会在就是林管处的国家森林游乐区里面去执勤。那我是嘉义林区管理处的嘛，所以比较特别的是，我还会到触口自然教育中心那边，就是一个环境教育的场所，也会去那边执勤。对，然后国家森林解说志工，我们还有分什么解说志工、监测志工，然后还有一个忘记了，就是有分好几种不同类型的志工啦。我是解说志工，就是我负责带导览解说的。那时候其实这个东西它不是每一年都会甄选，然后刚好那时候大学吧，大二还大三的时候刚好开了一个梯次，说要扩大招募。然后招了100多个国家森林解说志工，然后刚好就有选上这样。我可以说应该可以说是全台湾最年轻的一批国家森林解说志工了，就是可能比我年轻的只有大概2-3个我的学弟妹吧，这样小我2届的学弟妹而已，剩下的基本上都比我年纪还大。但是整个国家森林解说志工队伍里面全部都是不是已经退休的，不然就是已经退休很久的，基本上没有那个像我们这种年轻人还在工作或者是刚出社会这种在当解说志工的，所以就整个很特别。对啊，我们解说志工大概都在干嘛？就是说平常我们会有固定的服勤的时数，比如说一年可能至少要到森林游乐区里面去服务几个小时，然后可能到出口自然教育园区那边服务几个小时，这种它是会有一个下限的规定，那没有上限。对，然后它会排班，例如说今天就是轮到你上山，那我们就要上去这样。对，然后我就觉得还蛮好玩的，因为我家住上面嘛，就是住阿里山那边，所以我就把回去当志工当作是可以回家。因为有时候在山下工作不会每个礼拜都上山，就是有当志工的时候就会刚好有这个机会可以回家，然后陪比如说阿嬷什么的聊天，也还不错。对，然后我们平常服勤的时候都在干嘛？其中一个是会坐在游客中心里面，就是帮忙解答一些问题啊什么的。对，就是做柜台啊。然后其实我们做柜台一整天最常回答的问题是，比如说厕所在哪里？然后饮水机在哪里？那火车要去哪里坐？就是阿里山有森林小火车嘛，对吧？那种小火车要去哪里坐？小火车几点一班？或者是什么东西要借放在我们这边？这种对最长的就是帮忙解答游客的问题。因为其实像旅游旺季，比如说樱花季的时候，柜台那个真的是忙到爆炸。有一个人他就可能就是不停的要一直接电话，因为大家有什么问题都会打电话来，例如说现在园区几度啊，天气怎么样啊，或者是还有没有停车位，都会打电话过来问。对啊，所以他就要不停的，那个电话真的是没有停过。然后可能有另外一个会就是帮忙处理一些其他的行政事项，就是不停的在处理一般平常就要做的事情。然后剩下那2个是正职的就是林务局他们有请另外的就是比较正职的那种来去做这些事情。剩下的比如说帮忙游客解答一些问题，这种就是交给我们
森林志工来处理，对啊，超忙到爆炸。然后大概就这样，很快一天就过了就是很真的会像做精神时光屋那样，在柜台一整天没有一刻可以闲下来，就是中午休息的时候可以到后面去吃饭，暂时躲避可怕的客人们，不然那个人潮真的很恐怖对啊。然后除了这个做柜台之外，有另外一个比较特别的是要去巡护，就是我们会在园区里面走动。对，然后看看有没有什么需要帮助的或者是游客有没有做什么比较不好的行为，像是我们最近会要到小笠原山，就是可以看日出的那个地方去做地质的巡护工作，因为那边地质很多，那边我记得至少有3只公的，母的就超多只的，母的可能至少有6只以上。对啊，那么多地质在那边，那些地质之前就是都被人喂到，他们都不太会怕人了，等于说他看到人他就会有一个那种类似制约行为，就是联想到食物，对，然后他就会过去亲近我们人越喂越多，他就越来越不怕人，对，然后有一些拍鸟的就会，不是说全部啦，但是其实有部分拍鸟的人他们会诱拍，就是他们可能会在某个地方摆一些鸟爱吃的东西，可能像面包虫，然后或者是一些小饼干之类的。那些鸟它们其实就会靠过去，然后变得说他们除了身体会不好之外，因为其实人的东西对野生动物来说都太油太咸，他们其实吃了都会三高，认真，他们真的会高血糖、高血压跟什么高脂肪之类的，就是每一只都变得很不健康。对啊，然后他们这样子喂久了之后，那些野生动物其实也会丧失掉就是自主本能的那种狩猎的反应。他们想说反正在这里就会有人喂我东西吃，我干嘛那么辛苦出去自己找东西？他们就一直都会待在这边。对，那这样子其实对他们的习性跟对他们的身体健康都不是很好。然后像前阵子才上礼拜吧，才有新闻报说。就是我忘在北部吧，有破获一间，就是他们会把一些保育类的鸟类抓来他们自己那边，然后关在笼子里面给拍鸟的人去拍照。那我是觉得这样就没什么意义了，就是那些鸟，它就是你把它抓来，然后关在笼子里面拍，那个跟真的是在做野外生态记录那种就完全不一样了，它那种性质就不是很好。对啊，然后我们其实之前都会在小笠原那边也有发现一些这样子的状况，所以我们森林志工就是固定都会有一个人上去小笠原去巡护，对，就是看说有没有人在比如说喂地质或者是接触它等等的，或者是过度干扰啦。对，然后之前我有遇过一些比较扯的情况是一样啦，就是基本上只要是假日就会很多人在那边围着地质拍照。那些地质因为已经不太怕人了，所以基本上都会一直往，就是他就走他自己的，也不会管人在哪边。结果有一个阿伯吧，就是他趴在那边拍地质地质就一直朝他走过去。这时候我就想说，那个你要不要闪一下，或者是怎样？对他就说，我那个地质他是他自己走过来的，我没有靠近他，你不能说我怎样。那我就想说。不是他往你走过去，你可以闪就不要跟他有接触，因为就是怎么讲，跟野生动物接触也不是很好，可能会把一些比如说细菌或者是什么的带给他。那他现在已经有这种制约行为，就是不太怕人，甚至会往人靠近了，我们就要让他避免掉这个行为，就是要把它改正过来。那他今天朝你走近的时候，我们就远离他，这样就可以了。对，然后他就没有，他就一直趴在那边地质就一直往他靠近，一直往他靠近。对但是可能是因为我在的关系吧，所以他也没有去接触那个地质，或者是拿东西喂他。不过这个行为我就觉得不是很好了，就是在执勤的过程中，其实多多少少还是会遇到这种状况。对，然后有时候超怕被打的，因为那个整个小笠原观景台那边可能有10几个、20个人在拍地质只有我一个人是在那边巡护的。我都觉得说，我要是太过分了，也不是太过分，就是太严格的话，是不是会被他们骂或者是被揍？有时候会觉得蛮恐怖的，对啊。但是就没办法，还是要
有自己的那个原则在吧，我觉得，就是这个是其中一个工作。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在国家森林游乐区里面的工作是，我们会要带解说团、解说导览的活动。对，就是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其实如果是团体啦，好像我记得是10人以上才能申请，就是只要是团体都可以到山林悠游网，就是有一个林务局的网站叫做山林悠游网，悠游自在的那个悠游，对，悠游网上面去申请，不只是阿里山啦，其实每一个国家森林游乐区都可以申请，就是说要请国家森林解说志工，然后带你导览。那你可以说你的时间，例如说2个小时、3个小时都可以，对，然后我们就会排人，就是安排人上去，然后帮你带导览解说这样，对，然后有可能我不知道我有可能是因为我就住那边的关系，所以也有可能对那边比较熟吧。那就是他们很常就会打电话给我说，那个不好意思，请问有空吗？然后那个可不可以几号的时候上山导览？结果大部分都是平日，有的时候也没办法。就是能配合的时候，我都会上去。有带导览解说是一件很好玩的事情。我带过很多不同的团体，像是有一次过年的时候，对，就是过农历年的时候上山服勤，因为就回家嘛那个过年执勤的话会有小礼物，就是类似那种过年加班的红包那种感觉，可能一个饼干啊，或者是一个那种文宣宣导品、纪念品。对，就小小的啦，不会说很贵重，但是就很好玩，我就想要收集那个东西，所以那一次过年的时候，我就说我可以执勤，然后他们就安排我带一个那种大家族，他们是比如说整个家族啊，什么姑姑、叔叔、阿伯、婶婶之类的，全部都来的那一种，就是很大的家庭出来阿里山玩，那他们就超过10个人，所以有申请导览。然后就带他们整个家的人都超活泼的，就是嗨到我有点无法招架的那种感觉，就每一个人都情绪都超高昂的，我觉得应该怎么会这么兴奋带这种团就会很快乐，因为就是他们的互动性很好我说什么他们都很热烈的在回应，就是说我问问题他们就会很开心。对，就是说对怎样这个我之前在哪里也有看过，是不是一样的，就是会有跟我有互动，这种我就觉得很开心，带起来那种感觉就很好，因为我终于可以体验那种，就是我记得我以前有说过，就是那个老师在台上上课，然后学生在底下一片鸦雀无声、死气沉沉的那种感觉，真的很不舒服。那我后来就是有在带导览，有在演讲，然后有在就是帮老师，比如说帮老师带一些课程、实习课的时候，我才真的深刻体会到这件事情。他们那个很嗨的那种团带起来真的很开心，因为整个气氛都很好，而且我记得那一团最后还有因为过年期间嘛，然后他还有包红包给我，包了600块，哇，超开心的。对，我们当这个志工是没有薪水的，就是会有一些交通补贴啦，毕竟上山也是要花一点时间跟那个交通费嘛，会有交通补贴，对但是是没有薪水的，是无给职的，就是单纯做开心的这样。对，然后那一团就很开心，然后还有包红包给我，超好的。对，然后后面还有一些团就是比较不一样的，可能像是员工旅游的。员工旅游的我就没有那么喜欢，就是因为他们我不知道可能跟同事跟老板出来不像跟家人跟朋友出来吧。那大家应该有感觉吧？如果不是说整个公司小小的大家都很熟，所以员工旅游出去也可以玩得很开。因为有些人就是上班好同事，下班不认识嘛，所以要跟同事出去玩，其实多少我觉得可能有点尴尬的。那种员工旅游的团带起来就会，就是压力会比较大。我自己来说啦，因为其实他们就会分小团，比如说两三个走在一起，不会说整群人，然后参与度很高。都跟在我旁边这样，然后这种团其实我一开始带起来很挫折，就是是我讲的不好吗？还是我讲的是他们不是想听的，这种就是我没有办法 catch 到他们真的想要听的那个部分嘛，就是我会怀疑自己。后来发现他们
就是团体性质的关系才会有这种差别。那后来就带这种团，我就是OK， 他们只要不要把自己搞丢，不要把自己在山上搞丢，不要受伤啊，他们想要自己去拍照，想要自己聊自己的天都 OK， 我就是负责带他们走完整个步道啊，我有讲到我该讲的。那其实这样子的话，还是会有一部分啊，可能顶多5个6个会想听的。对，想听的这种人，他们就会跟在我旁边，然后一直听这样子，然后有时候也是会问问题啊，但是跟那种就是家族朋友出来玩的性质就会差比较多，他们就会比较多那种想要自己逛，然后自己玩自己的这种感觉出来。对，后来就调整自己的心态，就是OK， 他们开心就好，这样那种感觉。反正大家出来玩嘛，我后来就想，大家出来玩什么就是开心最重要。那我硬要就是说要他们听我讲解或者是听我解说，好像也不太对，所以就放给他们，他们开心就 OK 了。对，然后还有一次很特别的是那个大家说英语要来阿里山拍节目，那个他们有发文就是问说领管处有没有办法派人就是跟他们解说这样子。然后因为呢整个领管处的森林志工前面有讲嘛，不是已经退休就是已经退休很久的，然后那个阿伯阿姨的他们可能都觉得自己的英文没有很好，所以他们就请那个我们志工领管处的承办，就是说派那个年轻人上山啊，那个他以前就住阿里山，他应该比较懂啦啊，他年轻人应该英文也不错。殊不知我英文超烂我英文烂到不行我记得学测我只有低标而已，我全部的我其他科目就是学测，我还是考5科的年代，然后那时候考5科，我记得我其他科不是前标就是顶标，对啊，那个只有英文是底标，还不是那个就是后标是底标最烂的那个。对，然后他们就说 OK 啊，就派我上去，然后我就想说不行啊，还是要硬着头皮上。对，然后后来好险他们有一个会说中文啊，我就用我的破英文加中文，就是让他们理解说阿里山怎样。然后他们主要其实也是要做自己的那个拍摄的工作，就是大家说英语那种杂志，或者是空中英语吧，空中英语杂志的那个拍摄，所以倒也还好，不需要我在镜头前面有讲话。他们就是只是需要有一个人，然后带着他们走跟他们做介绍，这样就好险。不过在这个之后我就是有再看了一下，就是一些英文解说导览的一些书，像有一本书是专门就是用英文在介绍阿里山的，我后来就找了那一本书出来看。那我就努力的记说，比如说他在介绍神木，他是怎么介绍的，像那个叫什么他们讲神木叫什么God Tree 还是 God 什么东东的，反正就是有超多不同的说法，然后有一些又会翻成巨木，就是什么huge tree 之类的。对，然后知道的人可以跟我讲了，因为我已经忘记了。对啊，然后就是看说里面是怎么介绍这个景点的，然后我再去学稍微记一下它的那一些名词这种。对，就是如果之后还会用英文要带导览介绍的话可以拿来用，就还蛮有趣的。而且在那个之后可能我不知道到底是发生什么状况，只要有这种外国人的，像我还带过一次日本人，对，然后还有带过一次那叫什么印度人那个印度人讲话我完全听不懂他们的那个口音好重我完全没有办法听懂他们在讲什么，只能大概猜。对，然后就是那个就是会问他说你是在说这个吗？然后他就说yes yes 这样子就还蛮有趣的，会带到不同形形色色的这种团体。对，然后有一些因为那个我们在就是系统上申请之后如果有找到适合的老师来带团的话，就是适合的志工来带团的话，他们就是领管处其实会提供我们的手机就是电话给对方就是申请的人。然后我真的觉得我的售后服务做得很好，有一些团体可能觉得我带的不错吧，就是下山之后可能隔1-2个月又接到他的电话，
又说那个不好意思，请问是那一天带我们解说的志工老师吗？那个因为我觉得上次啊我们这样走很不错啊。那个我们这一次想要带其他的朋友上去，那你觉得可以怎么样子去阿里山再走这样？对，然后我接到超多，几乎可能超过30%吧，我带过的团都有售后服务，就是可能过一阵子又会打电话来给我，甚至还有那个打过超多通的，就是大概每2个月、每半年就会再打一次电话给我，问我说，那个怎样逛会比较好，或者是说，那个我们又要申请上山了，那这一次可不可以指定是你这种那个怎么讲？这种电话，然后我就还算 OK 啊，就是我会尽力的去回答他们。对，我就觉得我的售后服务真的很赞。对啊，然后还有什么特别的团哦？好像就差不多吧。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还是那个大家说英语那个，而且他们最后还有送我一本大家说英语的杂志，然后跟主持人合照。后来我去翻我国小还有国中那时候在念大家说英语杂志，他们都有在里面呢，我以前都不知道。然后后来回去才回想说，原来以前念的那个杂志的主持人是这2个，这种感觉还蛮妙的。对啊，然后后来带解说的技巧其实也比较成熟了，就是会有一套自己的方法。我觉得每一个志工老师他在带解说导览的方式都不太一样，就是有一些志工老师他会很着重在比如说自然生态的部分，那有一些老师比较着重在人文历史的方面，因为其实阿里山它不管是自然生态还是人文历史都有很多东西可以讲。然后我比较不一样，我都讲自己的故事。我小时候在这里玩过，然后到哪一个地方就说以前啊，我小时候的时候这里有很多蝌蚪。我不知道他们听这样到底是有趣还是不有趣，怎么一直在讲自己小时候的故事。不过就是还不错啦，就是至少我看应该大部分都还是听得有趣的。然后有时候会讲一些比较学术性的东西，然后我发现啊，就是学术性的东西不能讲太多，大家会没兴趣，就是中间还是要穿插一些有的没的那种烂笑话，也不是烂笑话，就是我就是那种比较有的没的那种东西，那种故事，比如说我小时候啊会爬到这棵树上啊，那个为什么会爬到这棵树上，是因为怎样，就是比如说这个树的特性怎么样，就是这样带，然后大家会比较引人入胜吧，就是比较有那个心情听下去。不然我如果一直讲说这个可能是它叫做台湾铁杉，然后它的学名叫做那个醋嘎，然后 Chinensis， 然后它其实啊是生长在比如说什么上部雾林带这种，我看大概讲不用5分钟，大家就都各自去拍照了。对，然后还有会遇到那种一直要喂食我的，就是那个这个志工老师这个很好吃啊，这个是我家自己做的啦，然后啊那个什么的，要来吃一点喝一点这样。还有一次就是有那个要拿自己家酿的酒来给我喝，我那个真的不敢喝。对吧？那是看起来恐怖的。我跟他说没关系，我要开车，我没有要喝酒，要委婉的拒绝他，那很好笑。然后大部分都是在做这些事情嘛，当森林志工。那然后如果是在平地，就是出口自然教育园区的话，就是在那个展示馆里面。然后他们如果有问题的话，我会来帮大家做导览解说这样。或者是其实在出口自然教育园区也可以申请，就是在园区里面的导览解说。只是这个就比较偏向那种环境教育的研习的那种感觉。对，然后除了这种大人的之外，其实出口自然教育园区也有办很多那种给亲子的，所以家里如果有小孩的可以考虑看看，就是他会有那种亲子的环境教育活动，例如说带大家练习去做一个蝙蝠屋，然后观察蝙蝠的生态，然后或者是说观察池塘，因为他们那边有很多的赤红池那种，观察池塘里面的一些昆虫，然后他们会有很多活动可以去参加，我觉得还不错，而且不是一直都是一样的，他们好像每一季吧，或者是每半年就会换一次活动的内容。他们那边有就是专门的环境教育的老师在那边驻点，所以我觉得还不错。然后我们志工过去就是协助的身份这样。然后当志工到现在有没有什么比较困难的事情？其实好像也还好，就是
大部分的工作都轻轻松松的，而且蛮容易就上手的。我不知道，也有可能是因为我就是大学反正就是念了4年的森林系啊，我们在志工正式的服勤之前，其实会有一段行前训练，像是那种培训期，大概一个，我记得好像是1个礼拜吧，就是密集的上课，要把我大学4年会上到的东西全部浓缩起来。对，然后我就想，我就还蛮轻松的，因为其实大部分都已经会了，所以在解说啊，或者是在带一些比较知识性的东西就比较轻松。对，然后很有趣的是，有时候我回阿里山，就是比如说带朋友去阿里山玩，然后会带他们去游客中心先看一下嘛，就也是稍微跟他们讲一下，然后看个折页，看个地图，跟他们讲我们可能会等一下会怎么晃这样。对，然后在看的时候，其实有一些志工老师是不认识的，就是因为我们整个志工太多人，要100多个。那平常大家如果集会没有去的话，其实大家互相可能是不认识的，再加上我比较边缘，就是我比较少去那种什么志工大会啊，或者是每个月每个礼拜的那种读书会、分享会这种就比较少去，所以认识我的志工老师其实不多，大部分都有听过啦，就是有一个志工老师年轻人，然后住阿里山，但大部分都有听过我这个人，但是看过我本人的不多，很好笑。那个志工老师就过来跟我解说，对，然后就讲的还不错，而且我是到那时候才发现说，每个志工老师他解说或者是他在带客人的那种带游客的风格都不一样，都差很多啊，蛮有趣的。然后讲一讲之后，我就跟他说，我一开始不知道怎么跟他讲，有点尴尬，就是那个我也是志工，我也是解说志工，然后他以为我是一般的游客啊，很热情的在跟我解释啊，也讲得很好。对，然后我本来一开始就想要跟他开口，但是他就一直讲，一直解说，一直介绍，我就抓不到那个时机点跟他讲说，我其实也是森林志工，那我是那个谁谁谁这样。然后后来是他讲完之后，我跟他讲，我也是森林志工，然后他就超尴尬，因为他就是说啊，那个在一个住阿里山的那人面前跟他在那边介绍阿里山怎样，他就觉得变得他很尴尬，我就觉得很好笑，我跟他就说不会，就是每一个人介绍的那种感觉真的不一样，对啊，就还蛮有趣的。然后其实那时候会当森林志工，是因为我的梦想其实最一开始是想要去当国家公园的志工。大家可能在369山庄，或者是在比如说玉山国家公园，可能哪里就是附近啊步道塔家那边会看到有一些就是穿那个国家公园志工很帅的那件衬衫，有没有？然后背章还会绣，比如说玉山国家公园志工，或者是旁边还会有一些阶级的背章，例如说他已经是黑熊等级，然后他可能是蓝腹鹇等级，就是这种很帅到爆炸，而且当雪霸国家公园的志工啊，他是可以，如果会雪地步伐的话，他雪季的话是可以上去住在369山庄住一整个月，不是一个月啊，一整个礼拜，对吧？可以在369山庄的那个雪地里面住1个礼拜，超开心的。我那时候梦想是这个，但是他们那种志工也是有缺人，他才会招募啊。刚好这几年就是比较稳定，所以都没有开那种招募的名额出来。就比较可惜，后来那时候刚好有国家森林解说志工的那个招募，我就想说也不错，就是算是回家里那边服务的那种感觉，就是也是义务性质的啊，就是没有无给职的这种观念、这种概念，对啊，去当解说志工还蛮好玩的，而且就在这个过程中，其实会练习很多跟人应对的那种技巧，因为就是不同的客人就会有不同带的他们那种带团的方式，然后也认识蛮多人的啦，还蛮有趣的，然后也精进自己的实力，因为其实就是怎么讲，阿里山人啊是不知道阿里山的门票要多少钱的，就是我们从来没有买过门票啊我们住在森林游区里面的人就有通行证，我们可以直接进去，我们不用买门票。对啊，哪有人回家还要自己买门票的？对，就是这个概念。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这个真的很不拿手。就是有客人问我说：“那个，请问阿里山国家森林游区的门票多少钱？”我完全回答不出来，因为我没有买过。对，然后现在可能还会有分什么台湾人、嘉义县市的居民，然后阿里山乡居民，然后或者是外国人，就是那个票价是不一样的，很难
然后还有那个坐小火车要多少钱，我也不知道，因为以前啊，这个是以前的，现在比较没有了。就是以前阿里山人可以，就是小朋友，我们以前小时候的时候坐小火车，就跟他讲一下，我们就上车了，我们没有在买票的。后来就是现在换成是林铁处管之后，就比较严格了。对，我完全不知道阿里山小火车的门票要多少，的车票要多少钱。是这个都是当森林志工之后才知道的一些知识，而且会精进自己，就是像是比如说阿里山有哪一个地方，然后它叫什么名字，因为有时候游客叫的那个景点的名字跟我们叫的景点的名字是不一样的，像是土地公庙，就是如果去阿里山的话，有一个小小的土地公庙在神木车站的上面那个土地公庙下去有一个吊桥，小吊桥，然后小吊桥再往前走会走到乡邻服务区那附近，然后那个地方我们以前就叫它吊桥，不然就是叫它土地公庙，没有人知道那个地方叫做什么神遗留铺，就是那个会帮他取一个很正式的名字，但是我们完全不知道。然后这个也是我当志工才知道，原来那里叫这个名字这种感觉还蛮有趣的。大概是这样吧，就是当森林解说志工的一些小小的心得，对，然后其实怎么讲，前几天那个三角鱼来了上映了嘛，然后这时候其实我感触其实蛮深的，我还没去看，因为感冒，我本来这2天要去看，但是就感冒，我就想说不知道怕到底是不是确诊，所以就算了，等好了再去看好了，对然后就这其实看大家的介绍然后再加上我自己的经验，这种基础科学研究，什么叫做基础科学研究？就是它不是有产值的，或者是它不是立刻就可以看得出它对人类到底有什么贡献的。要怎么比喻？我想一下比如说稻米的研发好了，我们如果培育出一个更容易种，然后更能抗病虫害的稻米，它就是有产值的嘛，那它可以赚钱，然后它对人类也是即刻马上就会有贡献，因为我们是以稻米为主食。对，然后像这种基础科学研究就很难马上的可以看得出来对人类到底有什么贡献。例如我们知道山上的三角鱼有200只，这个对我的生活其实没什么影响，大家可以想象这种差距。所以说其实大部分这种基础的生态科学研究是相对来说比较没有资源，然后也没有经费的，对，但是它其实又是很重要的一部分，因为它其实关系着我们生存的这个环境。那我们其实可以从一些小征兆，然后来推测出我们的环境正在有什么样子的改变。例如说，现在这几年大家可能会发现说，台风都没有登陆台湾，然后有时候缺水会变得更严重，然后有时候会变得更热，就是干湿季的那个分明更明显，降雨越来越集中，那干的时候又变得更干。对，像那个杜鹃营地会烧起来的那一个月就是2021年的5月，它基本上是可能近30年来最干的一个月份，就是这种极端的气候会越来越明显。那我们其实可以提早的去做出一些对策。那我们要知道这些事情，其实就是要透过基础科学的研究，对吧？像三角鱼也是，他们可能会因为栖地破碎化，例如说温度越来越上升，然后他们可以适合生存的那个环境就越来越少，对，然后就让他们的那个栖地越来越少，那族群数量当然也会越来越少。他们或者是说人为，比如说在高山的一些溪流活动，或者是做开发，建南沙坝什么的，可能会让他们的栖地破碎化，或者是整个栖地就消失不见。那他们这种又是很受限的一个物种，就是它很难去翻过一座山，因为他们是比较需要潮湿环境的物种嘛。然后变成说，它就只能生存在这个流域、这个溪流里面。那一旦这个溪流或者这个流域被破坏了，这里的族群也会就是消失殆尽，这种概念。那像这种研究其实一直以来都是很缺乏也很困难的。像以我来说我是做植物的，我忘记哪一年了，光短短2个月内，奇来南这么简单的路线，我就上去3次，然后撤退3次，什么事情都没有做到。因为其实有时候下毛毛雨什么的，我们爬山还是可以爬，但是我们要做调查、做研究，其实就很困难，因为我们可能要拍照，我们要记录整个环境的样貌。那如果都是天气不好的状况，其实很难去做
调查去工作。对啊，然后三角屿这个其实又更困难，因为他们都是长在溪谷里面，大家应该都有听过，就是如果遇到山难或者是迷路，不要往溪谷走嘛，那他们就是要往溪谷走下去找三角屿，然后而且还不一定找得到，植物都长在那边，就是它植物不会动嘛，都长在那边比较好找。三角屿它会跑，而且它又那么小，还要翻石头，它不是像台湾黑熊远远的就看得到，然后那个很花时间，也很花人力跟物力，所以我就觉得这个纪录片它很值得啊，就是大家可以有时间的话一定要去看一下，因为会比较了解说就是在山上做研究，然后做调查跟做花很长的时间在记录一个物种或者是一片土地的那种生态变化，然后还有环境的变化是什么样子的一个状况，跟他们的辛苦的这种概念。那我真的好希望 MIT 台湾志可以来拍我们做植物的调查，可是植物就不可爱啊，三角鱼长得那么可爱，然后台湾黑熊也长得很可爱啊，石虎也长得很可爱，这种就比较多人喜欢。我讲说啊，我们那个山上的玉山剪骨影越来越少了，大家连听都没听过，玉山剪骨影是什么都不知道。对，就像这种概念，所以我许愿一下，希望 MIT 台湾志的谁有在听这期节目，那可以来跟我联络，来拍我们上山做调查，对啊，然后那时候其实也是因为这些原因啊，所以我就想说，其实到底可以为喜欢，因为我很喜欢台湾的山嘛，到底可以为台湾的山做什么，所以我才会选择去当森林志工，算是回馈家乡啊，就是比如说透过带解说团的过程中，让更多人认识阿里山这个地方，然后或者是像我在读研究所，然后到现在工作。我其实一直都是在做山上的研究比较多，然后也是想要去为我喜欢的这个山做一份努力嘛。就是我不知道每个人爬山的目的或者是上山的那种带给你的感觉是不一样的，但是可以就自己的个人的能力所及啦，就是去为台湾的山多付出一点心力这种概念，对啊。当然有空的话可以去看看啦，我大概等我下礼拜感冒好，对我还一样回去看一下这部电影的。OK， 好了，我是尤世克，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